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最近大家过得还好吗？今天我们要聊一个非常沉重，而且可能让所有台湾中老年朋友听了之后都会感到脊背发凉的话题，那就是你们是不是常常听到最近房市虽然价格还挂在那里，但身边却越来越多人抱怨房子卖不掉。你可能觉得只要房价没跌就好，反正我的房子还在增值，应该没事吧？但是我要很严肃地告诉你一个恐怖的真相，房价不跌也惨。2025年最大风险不是崩，而是卖不掉。是不是听起来很夸张？是不是觉得有点颠覆你的认知？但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，这是我长期观察台湾房市数据、市场动态，结合当下2025年的实际情况后得出的非常重要的结论。今天我们就来好好的揭露这场潜在的房市流动性危机，并且带大家深入分析为什么全台冻结盘暴增，成交量创近年新低，以及预售屋、老屋、非核心地区为何最先冻结。最后我会教你用3个数据看清房市流动性死区的真相，让你彻底摆脱房子卖不掉的困境。首先，我们必须正视第一个残酷的现实，全台冻结盘暴增，成交量创近年新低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这不是哪个媒体的臆测，这是根据最新的市场数据分析，在2025年这段时间，台湾的房价数字可能还在僵持，甚至一些指标性区域还会微幅上涨，给你一种房价稳定的假象。但我要很残酷的告诉你，这只是一个表面的数字，它是一个巨大的幻觉。真正的市场情况是，全台各地的冻结盘正在暴增。所谓冻结盘，就是指那些房子挂牌很久，价格虽然没有明显下跌，但却根本没有人愿意看房，更别说成交了。这导致的结果就是成交量创近年新低。这意味着什么？这意味着市场上呈现有价无市的状态。你的房子虽然挂很高，但实际上却根本没人愿意买。这就像你手上有一个限量版的名牌包，你开价很高，但却根本没人来买一样。当成交量不断萎缩，买气观望，这就是房市即将进入死亡缓坡的第一个明确信号。你以为房价稳定就是好消息，错了，成交量才是判断房市健康与否的关键指标。当交易量暴跌，这就预示着下一波的房市流动性危机正在逼近。再来，第二个隐形杀手就是预售、老屋、非核心地区最先冻结。你或许会说，我买的是好区的房子啊，应该不会有问题吧？但我要很残酷的告诉你，这是一个巨大的陷阱。在房市冻结潮蔓延的背景下，有3种类型的房产将会是最先受到冲击、最先冻结的。预售屋，在房价高点购买的预售屋，因为市场变冷，盖好后发现周边新屋供给过剩，或者价格已经比当初买的还低，买家可能会因为套牢而违约，建商为了回笼资金，也可能偷偷降价，导致预售屋的续化率极低，成为第一批被冻结的资产。老屋，你的房子屋龄高、屋况差，可能没有电梯，管理费高，甚至需要高额的维修费用。年轻人不爱买，中老年人又有更好的选择，导致老屋的流动性持续恶化，很难卖出去。所以非核心地区、位于郊区、偏远地区或者一些产业没落的城镇，这些地区的房市需求本身就不高，一旦市场转冷，买气就会立刻消失，成为冻结盘的重灾区。所以你以为你的房子还能保值吗？错了，如果你的房产属于以上3种，那你的房子很可能已经被冻结，无法变现，成为你的负担。这绝对不是小问题，这是退休族最大的资产陷阱。这里我必须分享一个让人痛心的真实案例，是我们的长期观众，来自新北的刘阿伯。刘阿伯今年69岁，从私人企业退休后，手头有约600万元的存款和一间在林口区的大楼公寓，是他投资用的房产。他一直坚信房子保值，所以退休后也把房子当作是主要的资产。结果没想到，在2025年这段时间，刘阿伯那间林口的房子虽然房价表面上还很高，但已经挂牌半年都卖不掉。房仲告诉他，
林口中古屋买气疲软，许多买家都贷不到钱，成交量暴跌。刘阿伯急需用钱支付太太的医疗费，但房子就是卖不掉。他打电话给我时，语气充满了绝望。我以前都觉得房子是我的资产，没想到现在它变成烫手山芋，房子卖不掉，每个月还要烧钱养它。我现在才发现，原来房市冻结比下跌更可怕。我真的好后悔当初没有看清这些假象，现在我真的卡在中间，动弹不得了。刘阿伯的血泪教训，是不是狠狠地敲醒了我们？房价不跌也惨。2025年最大风险不是崩，而是卖不掉。刘阿伯的案例，他是不是活生生地呈现了成交量创近年新低、冻结盘暴增、预售劳务非核心地区最先冻结所造成的巨大冲击？他不是不努力，而是被房价假象和流动性陷阱所迷惑，最终导致自己陷入了巨大的困境。这绝对不是个案，这很可能是许多台湾中老年人正在面临或者即将面临的困境。那么，面对房价不跌也惨，2025年最大风险不是崩，而是卖不掉的恐怖真相。我们到底该怎么办？如何才能为自己的退休金安全筑起一道坚固的防线呢？我给大家的建议是，彻底改变房产至上的旧观念，转向现金流、流动性和多元分散的核心策略。教你用3个数据看出房市流动性死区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现在我教你如何用3个最简单、最直接的数据来判断你那区的房市是否已经进入流动性死区。你不需要懂高深的经济学，只要学会看这3个指标，就能看清房市真相。第一个数据，月成交量对比怎么看？上内政部地政司的不动产实价登录网站，查询你所在县市行政区的每月成交量，对比近3个月的平均成交量和你3年前的同期成交量。如何判断？如果你那区的每月成交量相比3年前的同期已经下跌超过30%，这就是一个非常严重的警讯，代表买气急冻，市场交易极度不活跃。第二个数据，待售天数怎么看？咨询你所在区域的房仲，询问同类型房产的平均待售天数。如何判断？如果同类型房产的平均待售天数已经超过半年，甚至逼近1年，这就是一个非常明显的警讯，代表你的房子很可能挂牌很久也卖不掉。第3个数据，房屋税籍资料，间接判断空屋率怎么看？虽然内政部空屋税数据发布较慢，但你可以间接观察你所在社区或区域的夜间亮灯率，或者观察同社区的代租。待售广告数量如何判断？如果你所在的社区夜间亮灯率非常低，或者代租代售广告数量暴增，这就意味着该区域的实际居住需求不足，空屋数量可能很高。这3个数据，成交量对比待售天数、房屋税籍资料，渐渐能让你快速判断你那区的房市是否已经进入流动性死区。房东的自救法教：第1章，立即评估你的房产流动性，必要时果断出售。真实评估市场，咨询多位房仲，了解真实市场状况，并做好房价下修的心理准备，果断出售止损。如果你的多余房产是高风险房，且面临卖不掉、租不出、成本高的困境，不要犹豫，果断出售，将资金转为更具流动性和收益性的资产，不卖不亏，只是幻觉。第2招，强化现金流，创造与资产多元分散，创造多元被动收入，让你的钱替你工作，为你创造稳定的被动收入。例如配置稳健、配息型投资级债券基金 S 基金，或者将你的专业技能转化为顾问、服务或教学。2. 建立足够的应急基金，这是最重要的，至少6个月到1年的生活开销，作为医疗和突发状况的专用基金，存放在流动性高、可以随时取用的账户里。非资产多元分散，不要把所有鸡蛋都放在房产里，除了自住房，务必将资金分散到其他资产类别，例如现金、债券、股票、黄金等避险资产。第3招，补足保险保障，为风险筑起防线。
往医疗险与长期照护险，这是退休金的最后一道防线，务必审视你的保单，购买足够的医疗险、意外险和长期照护险保障，千万不要心存侥幸。最后，我想在此强调，房价不跌也惨。2025年最大风险不是崩，而是卖不掉。这绝对不是危言耸议，它是对台湾老年人可能面临房市流动性危机的严肃警告。我们必须保持高度警觉，不能再抱持住盲目的房产至上观念。从现在开始就立即采取行动，重新审视你的退休规划，优化房产持有策略，强化现金流与资产分散，并且补足保险保障。记住，在这个变幻莫测的年代，有准备才能安稳。你的退休金是你辛苦一辈子的血汗钱，绝不能让它因为房市冻结而枯竭。